样开始了。那因为后面还有非常多的那个想要唱歌的朋友，时间就留给他们。接下来呢，这个谁？好，接下来呢 ，Kiwi 跟志伟呢是我们铁花村的员工。那其实铁花村的员工呢，平常啊，除了什么事都要做啊，可能扫地啊、砍柴、捡树叶、捡垃圾，然后做饮料，然后架场，然后有时候唱作俱佳有比较冷门的时段，那如果没有人唱的时候，这时候就要出动我们铁花村的人。然后呢，顺便预告一下啊，七月底的时候，七月二十七有那个七月是那个铁花村的，就是我们年轻人要罢工，我们要当那个，我们要当明星，所以你现在看得到的工作人员都会在台上，然后欢迎大家可以一起来参与这个罢工演唱会。是，然后去年呢，去年就是有一个很奇妙的景象，就是老人都在吧台，不是老人啊，就是那个长辈们都就是在摇饮料啊什么的什么，然后姐妹花也出动一起来帮忙什么的。那今年呢，我们会办一个更大的，然后详情请洽 Facebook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掌声欢迎志伟跟 Kiwi。好，谢谢。